知道以前有一个那种炉子，火炉一样的东西，然后我们经常会拿扇子去扇这个火炉，其实是烧饭的一个形象。扇两下的时候，我们要吹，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、八，对，手往鼻子的方向，把这个气味扇到我的鼻子前面来，然后闻一下。这个舞蹈非常的生活化啊！好，你看我们在这，对不对？烫到了，八、九、十，有90两拍啊！然后身体往前闻一下饭的香味，